粤菜、苏菜、川菜，古代四大书院，应天书院、岳麓书院、白鹿洞书院、松阳书院，四大古都，西安、南京、北京、洛阳，四大酒都，宜宾、汾阳、怀仁、宿迁，四大药都，亳州、安国、樟树、渝州，四大古城，徽州古城、阆中古城、平遥古城、丽江古城，四大高原，青藏高原、内蒙古高原、云贵高原、黄土高原，四大自然奇观，吉林雾凇、桂林山水、云南石林、长江三峡，四大名观，山海关、嘉峪关、潼关、友谊关，四大名楼，鹳雀楼、滕王阁、黄鹤楼、岳阳楼，四大渔场，舟山渔场、渤海湾渔场、南海渔场、北部湾渔场，四大避暑胜地，北戴河、鸡公山、莫干山、庐山。